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脸猫猫姐，欢迎大家来到我的油管频道。我们今天看一下，为大家带来了什么样新的知识。做亚马逊在选择一款产品上架时，必先做好前期的调研准备，无论是市场调查，还是 listing 优化、推广计划等等，都要面面俱到。那么在帮助新品进行快速成长之前，如何利用现有的匹配工具做好准备和规划呢？一、选品数据分析方案。一、通过 CPC 数据分析同类目排名。二、选择对标排名。三、参考对标排名的相关广告数据等，筹划自己新品广告投入大致费用。匹配工具。二、产品展示优化方案。一、优化产品显示图片、视频、描述等。二、进行品牌备案，提升权重，有效防止分卖匹配工具。A 加，打造精品 listing， 提高销量、转化率，全方位展示产品细节、功能，减少差评，增强购买欲。主图上视频 Related Video 视频，可以展示产品生产流程、产品操作流程，吹产品性能测试，对比不同产品的优劣。短视频其实还可以展示产品很多方面东西，比如产品品牌故事，产品所包含的情感也可以通过视频来体现。有需要的可以 Linux3860 协助操作、延伸、阅读如何利用视频提高 Amazon 转化率。品牌备案，加入 Brand Gating 品牌授权备案，永久防跟卖，连跟卖权限都没有。同时可以免费上 A 加和主图视频，有条件的可以加入亚马逊透明计划 Neuron Model， 是一种比较稳定的关联流量获取的方式，高效稳定。在自己的老款产品下面挂一个新款，锁住老款的流量，避免流量外流，同时把新品无成本慢慢推起来。三、产品推广引流方案。一、站内广告及站内秒少活动等参与。Coupon 上首页 ，Coupon 的流量入口与 LDDDDN 并列，正常领券的人有 50% 的最终会购买。而且 Coupon 不但是新品促销的首选，零评价也能上，拥有 CPC 和 Promotion 相结合的功效，还可以结合折扣网站做站外营销，延伸阅读亚马逊 Coupon 模式。品牌加速器计划，参与该计划的品牌新品，可以免费申请 BD、LD 等秒杀活动，只要满足条件就可申请，不限次数，可以享受免费 Vine 测评人计划产品。可以在亚马逊 OUR Brand 位置展现、延伸阅读亚马逊品牌加速器项目的优势。BD、LD、BD 申报成功后，享受2周的秒杀活动，活动期间的销量大约视频时的2至3倍。做秒杀的时候，可以考虑做一下秒杀进度条控制，可以锦上添花。四、转化方案。二、制定相应的测评计划，进一步提高关注度。在开始有自然单转化的时候，适时加入 VP 评论，提升权重。三、必要时申请 Vine 测评，对产品的质量要求极高，需慎重选择。四、对于高质量的 VP 评论点赞，将优质 review 排在最前，增强关注度，提升转化率。匹配工具，加购心愿单每点赞，这类的可以长期进行。精选优质 review 进行点赞，前期单个 review 10至100次不等，一个周期做一波。QA 是 listing 权重的重要影响因素，是买家购物的重要参考信息，对产品的转化率有很大的影响。可以选择相对重要的特性或者买家关注度高的点进行 QA， 建议逐渐增加。真人送测真人免评，开始少量免评单，逐渐增加留评单，留评率则控制在 30% 以下。定制 VP 这种的操作手法是通过小号二手跟卖留下 VP， 不损失产品，不用支付产品费，也无亚马逊佣金和派送费，能够快速积累 VP， 而且还带 VP 标志。